北极的太原地区暴风肆虐，小孩每次出去上厕所都要冒着生命危险，锋利的刀子切下一块冻僵的鱼肉。在零下60度的极寒地区，外面大雪纷飞，天寒地冻，一家人躲在温暖的帐篷里，高兴地吃着美食。冰冻的鱼肉蘸上一口黄油，能让身体摄入充足的热量。北极的太原地区由于没有信号，维克的老母亲从收音机里得知暴风雪的讯息，这对于母林来说可不是什么好消息。女人赤手在零下几十度的天气下缝合围帐，说话的功夫，暴风雪已经悄悄逼近。维克一家共放养着1万多头驯鹿，按现在的市场价格，每头驯鹿能卖到2000至3000美元不等。暴风雪会让驯鹿迷失方向，主人拉起围帐，将驯鹿赶进牢笼之中。在暴风雪的加持下，气温瞬间骤降。牧民们将驯鹿安顿好后，立马回到温暖的帐篷。回屋的第一件事便是清理身上的积雪。妈妈的归来也意味着